冷气团一日来，气温降低，青菜煞起价，平均一斤起超过20块。当季食圆啊、食火锅用到的冬蚵仔，更加起到一斤100块，互消费者真正买袂落手。 民众伫咧市场内底买菜色果子，冷气团来，气温阁降落来，天气冷嘛影响菜色绩效，鱼仔菜类一捆啊一斤起20。天气冷的关系完全没有在生长，大致上涨幅都差不多1公斤，差不多在20-30块。打讲鱼仔菜类发个歹看，所以绩效也起了上歹，加上寒天来，冬蚵一斤正看100，嘛有消费者挡袂调。今年的话是因为天气太晚冷，菜都来不及大，可是又遇上急速的寒流，菜涨得又更慢，所以现在茼蒿1斤的价格都已经到95、100。市场讲，潮湿鱼仔菜类绩效变动紧，所以过去绩效较稳定的菜谷类，即摆嘛因为天气，一斤嘛就要起5块左右。刚才当讲，民众想要食，都要加开钱咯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